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家最近出生的小奶猫。噔噔，这只已经开眼了，非常的可爱。然后看这一只，这只也开眼了。有没有发现它们的两个的花色有些特别啊？一左一右，刚好对称。这个虽然它头上是有2个点的，中间是有一点分开的，有2个点，跟它们又有一点不同。这只它的花纹在中间，开眼啊，眼睛开了一点。刚刚那个相机的猫眼识别都识别不到，对了好半天才对上。这是一只小三发，然后这个是一只中白正八，以后它俩估计就是这窝里面的颜值担当啊。这是一只三花八嘎，还有这一只，这是一只毛盖的大长腿。妈妈的墨水都在它俩身上了。这窝8只7只都是小矮脚，因为太多只，所以刚出生都比较小只，都是只有50多克左右的。第二窝，这是一只凯米尔色，银白、银色，3只都是小短腿。虽然它们刚出生不到1周啊，但是因为只有3只，体型比较大啊。你可以看到它们的体型跟刚刚那一窝是差不了多少的。最后3只，这3只也都是矮脚，一共有13只矮脚。这是红白，这是正八的小三花，这个是中白。